现在可能安逸了哦。或者安逸了，现在凉快了，就是要不要风了，最近安逸。今天的粉丝姐姐给爸爸买的空调到了，刚刚送空调的那个售后给我打电话了，说马上送过来，让我们去接他一下。走，现在去看一下。都已经9点多了，他们好辛苦啊，现在还在送空调，感觉每一行都很不容易。你看那两个坐在那里好像啊，他动作好像。他都不让你都是一样的态度啊。靓仔，你不可以乱跑，知道不？这里除了我家对你好，没人对你好，知道不？嗯。不服气吗？我说的不对吗？你还凶我？嗯？他们到了。我们家又是最后一家，他说每次送我们家都很晚。宝贝，宝贝，姐姐给你买的空调，你喜不喜欢？喜欢呀。喜欢哦。改天那个售后过来给他安装，今天只是送的。小哥哥走了，该回家休息了。我们是最后一家了。坐。老爸可喜欢了这个空调。老爸说他用的手机也是小米，冰箱也是小米，啥都小米。我们都说了要支持国产的。休息，改天来安装。嗯。我们那个空调师傅过来了，现在把那个空调给安装上去。哪哈啊？哪哈儿去？对吧？这个毛办的。龙盘上哪里了哇？哪里呢？我就是想那个自个儿的情绪就是少要管理。没有电，我们去看一下它什么时候能安装好，然后再打上一下。开6月就北京站了。对了。这他好意思挣钱？我正说找空空，结果俺没定了。是啊。开6月在北京站了啊。我们这谁过来，我怎么要点儿嘛？哎，你不晓得了，我都是老外。你到点啊，那样子，放到啊，宽包的。这么高温的天气，这么多人在这里放着。你戴帽子不能下去，下去那种安好晒好热呀。没戴帽子不能下来。那人家知道这晚上我都不开空调了，老远就到裤子一点都不能管我儿子。把你到裤子要紧实。因为要落雨啊。等一会儿哦。小爸爸要了中。这不我们身上累的，要不然。这个地方好，这条路还好。不是什么呀，不是挤得起啊。我跟你说，靠冰冰的噻。哎，应该是。不是在这耍泥不行。烧这个饺子去的，那真的在锅锅头。啊，我家不是有水了，落雨还淌水了。那这边。他这边靠着这边去的。这15分钟了吧？啊，那怎么呢？我听你这嘛，要雨雷我们都搞错了。我在定这个嘞。像我就要换这个想啊，是也开着的换，我把
换电线。啊，换变线，我是2、3个人换还快一点。平均全部换。人多他就为了刀片看树啊，到处看清啊。我就这个保护，我先下去往这里。好了不是嘛？妈喊你外面出去了，那边去。又在网上买了个新刀，这个刀真好切，好快。这刀快就是不一样，你看，削这南瓜皮一点都不费劲。你看，他是干啥子了？这手算了吗？是乱评嘛？今年是吧？也是哦。今天4号噻。啊，治好了噻。他是抽算了吗？是那个了？抽数还是那个来？违停吗？是抽数啊？不按道路行驶。啊，可能你有可能是走错路嘞。对，转弯你都担心的。这个，你老牛别跳那种的，走路走了太可惜。这里背。再慢点嘛，你晓得是那个？你突然要变，你开到这边，你肯定是2个头啊。哎，我要给拉点来嘛，我商量过是123。他说别他是个麻烦。他这个。希望有20-30年给我小小，拿一把新的。我没去看。我在那搞个推去啊。因为他们一直来了。他们明年去啊。对啊。这车还。喝醉了，我今。你睡觉啊？睡觉，我。旁边爬的是，然后。这进去就是。这开户名字是我啊，是不是？哎。就是模式是共享嘛？不是，模式是智能自然模式。哦。你们走吧，你们整哪呀？我真的哎呀，我饭要不你们打不到一走，整哪去？不用。我都已经给炒菜，我菜样都准备好了，现在反正你回去就去。你要我最多是忙。你忙你到哪里去哪了嘛？你起来这就忙了。开始炒菜。前2天切了个酸辣椒，把它炒个肉，看一下好不好吃。再来点完菜。厨房荧光没了，忘记了。对，光。加点米饭就是为了让这个玉米饭吃起来更加软和。
11嘛，你把这个把这摆到里头。那完了。啊对。哎呀，我今天经理怎么好的？这苦药。那个停电了。可以啊。他妈为了重庆偶尔到上吃了。今天老挣的那个4楼你看是吧？肠子也不起啊，前面都酸那个，所以才把吹头放久了嘛，抽干那个。我自后来没钓过，因为海洋钓鱼，对不？在山东海港，海洋好钓鱼。他麻烦你们了。对不对？原来是到跑过抖音的吧哈？阿姨，你给我叫我们话干。大概。现在可能安逸了哦，或者安逸了，现在凉快了，这要不要烘了，这也安逸。这窗帘了，这儿安逸哇。是啊，晴天，我看这个嘞。你可以把那边扣起来，不让它再缩来缩去，你看到？这样你跑屋里面去的啊，屋里面吹空调很舒服，是不是？好多屋子就不二我了。探探现在也是有空调吹的了。